各位，这个自然农法的先驱们、尖兵们，大家早。这个四年前啊，第一次在洛阳万安山的时候，我做七年，还不能讲一分钟。今年第十年，我可以讲足一分钟了。所以让我自我介绍一分钟。我来自台湾的台东啊，我做自然农法啊，今年第十年。我觉得十年呢磨一剑，虽然这个剑磨的不是挺利的，不过呢还能砍砍草，所以呢就斗胆拿到各位面前了啊。那我会做自然农法哈，是因为这个命运的安排了哈，并不是我有什么样的高大上的理想目标啊，是因为我的命运、我的身体、我的家庭的状况，就让我呢走上这一条路。那没想到呢，我走了这条路之后，发现哎，这条路对我来说还真是如鱼得水啊。一直过去啊，我做了十几样工作啊，把它大约可以说是十二样工作了哈。那十二样工作没有一样工作是做得顺遂的啊，做一样就负债一样，所以负债的累累。到了我做自然农法的时候，是我负债最多的时候啊。所以人家说啊，做自然农法要有什么成本啊，要有什么资本啊才能做啊，我说是吗啊。我在完全负债的情况下啊，下一餐在哪里都要努力去打拼的时代，哎，我在那个时候投入啊。那是因为我这个走投无路了啦啊，真的我是走投无路。但是我内心呢有一个种子，对这个生命的探索啊，昨天看了这个空海师父讲的，他小学就开始思考人生的方向、人生的目的。我比他慢一点，我国中开始，国中上课的时候看着老师讲课，我就出神了。我出到哪里去呢？我在想，这个老师好像演员，演给我看的。当我眼睛闭起来打瞌睡的时候，他还在不在？或是我转头过去看我同学的时候，他在不在？哎，我就这样出神，在想，在幻想。所以我对人生呢，从小就爱胡思乱想啊。到了长大一些呢，哎，我就去读这个中文系，因为我对中国文化哇非常向往、神往。我觉得中国五千年的历史。啊，这个中国人是全世界最伟大的民族，在我骨子里啊，表皮是黄的，内心也是黄的，黄得很彻底。可是呢，可是为什么中国却会面临这么多的问题啊？导致台湾、大陆哎一水之隔。从小就读那些历史课本、地理，全是读大陆的。对台湾反而不清楚，很奇怪。所以啊，今天来自这个大江南北的啊，在某种程度上很熟悉。可是呢，听各位讲的语言啊，有的我还真听不太懂。所以这样的一个时空错乱啊，真的是让我百感交集啊。然后呢，超过一分钟了。好，我们回归主题来。今天我们要感谢这个顾老师哈，因为现在不是我的时间了啊。但是呢，应顾老师的要求呢，我就提前上阵了。好，今天要跟大家谈谈自然农法啊。在这里呢，自然农法哈，就挺有意思的哈。这个一个家庭里面有一对父母，
然后呢就会有孩啊，有孩子嘛哈。当然现在中国的情况特殊了哈，一胎化就没有兄弟姐妹，但是一个正常的家庭是有兄弟姐妹的。同样自然的话，有没有兄弟姐妹？有，哎。所以我昨天在分享的时候就讲了，我所学承袭的这一派哈，自然农法是这个创始人叫冈田茂吉先生，那顾老师呢，他是这个福冈正信先生，啊，那他们两个呢几乎是同时代的人，也交流过，啊，那两个人的一个共同特质就是常常会出神。跟我一样他们就是在想人生的问题，啊，一个是走向老子道德经，就像空海师父这样，那一个呢他走向另一个方向，啊，那个福冈正信先生，啊，他是这个一个思想家，啊，也几乎是这个老子的这个信徒了，啊，那冈田茂吉先生呢，他就走向这个，他自己成立一个宗教，啊，叫世界救世教，就是要救世界的一个教，啊，所以这种起心动念，啊，非常的远大，所以呢，很自然的这个神啊，就赐予他大智慧。同样的，福冈正信先生也是。所以他们为什么会有那样的大智慧，啊，当我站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了解了。各位，如果你们站在这个位置，啊，你就能体会为什么站在台上的人都会讲出那个语出惊人的话语，啊，有时候我都被我自己讲出来的话吓到，啊，我回去看我自己的视频，哎呦，这个家伙是谁啊，为什么他讲的话我都吓到，哎，真的呢。所以啊，圣经就有句话这么讲，叫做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听过吗？听过举手。哎，你看嘛，哦，这耶和华意思，啊，不单只是指那个神，啊，就是空道法都是这个位置，只要你内心存着这种敬畏的心啊，然后为着大众，不是为私我，你就会有这样的智慧。嗯，好，我们这好像扯远了。好，来，请说说看，你认为自然农法的精髓跟智慧是什么？然后我不问各位了哈，各位在心里想就好，你要想一想。因为呢，你往内心想越多，你在外在的世界你就得越多，这是平衡的，嗯，这是相对两面的。好，这个家伙在打坐，你知道吗？这是我儿子，这工作时间在打坐，嗯。这是还没读小学的时候，大概五岁吧。老大，长子，老二，长子。好，这是我们家小朋友跟我爱人，他们在看什么？虫子。哎，看虫子，看什么虫子？天牛，好大。天牛，那个黑色的。这里这是什么？这里管它叫什么？生条，不是条，圣甲，千金嘛，圣甲全甲。哎，奇怪，这里没有吗？那为什么你们都说不出来呢？这个叫独角仙哎，他们在干嘛？哎，好，你看他们在繁殖下一代，嗯，通过这个，啊，孩子就知道了，啊，观察之后他就会想想，哎，动物都这样，那我呢？哎，
所以有时候这个叫不言之教。好，再看蛇也是啊，蛇在交尾啊，缠在一起，缠绵悱恻，这都是跟大自然学习啊。好，这个是，这是我小儿子，他在抓环颈雉，这里管他叫野鸡，就会吃一些谷类的，你看，这是我的地啊，他就在我的地里做窝，生孩子，旁边就是粮食啊。你看，一对小朋友在抓小鸡，一人抓一只。好，这叫蜗牛啊，我们管它叫瓜牛。好，自然农法，我们要谈一下自然农法啊。自然农法，这个冈田茂吉先生啊，提出一个比较系统性的自然农法啊，无肥料，无农药，自家采种，连作，适地适种。以爱来耕作，尊重自然，顺应自然，这是主要的几个原则。好，来，大家也要觉察一下自己的动机哈。昨天啊，黄老师已经跟大家讲了，觉察，你的心在哪里，你就能觉察。同样的，哎，我们在做自然农法的时候啊。你不要看说啊，这个好像是潮流啊，哈，我就跟潮流，人家做我就跟着做，这样子啊会有危险。你一定要想，我为什么要做？当遇上困难的时候呢，哎，你不会受别人影响，你不会受这些阻碍障碍，你还是会坚持。好。我为什么要做自然农法啊？你是为了健康呢，还是为了永续农业，或者是为了修行，还是养老啊？还是为了环保，还是为了父母，还是为了赚钱啊？大家可以想一想，我呢，我全为，我全要。我就是为了这些目的而做自然农法，这个对我来说很重要，因为我是在负债的时候做的，所以啊，自然农法如果不能让我赚钱啊，这些目的都达不到，因为我做不下去了嘛，所以我把它排在最下面，它是基础。不是最不重要的，它是基础。好，自然农法啊，农法三阶段啊，这个农法啊挺有趣的啊。这个自然农法它是心法，但是啊，有心法没做法啊，这还是没办法啊。所以做法跟心法，你认为哪一个重要？哎，对嘛，你们学得很快，都重要，不会上当的。惯性农法、有机农法跟自然农法，它是一脉相承的，它是有次第关系的。就像人类哈，以前的人类哈，智慧未开，所以呢，你跟他讲什么，他听不懂，所以就要用管教的方式。所以啊，那个圣经啊，圣经里面就讲到了在摩西那个时代，那个时候的神是很严厉、很恐怖的神，你不听话，我就打你。怎么说呢？以眼还眼，以牙还牙，听过吗？听过举手。对嘛？你看，以杀还杀，以闹还闹。就是这样哦，你不听话我就打你，因为讲了你也听不懂，就跟驯兽师训练小狗一样，你做对了我就给你东西吃，你做错了我就打，因为他听不懂。
但是随着时间、啊、慢慢的累积，心智开启，哎，不需要用打的，用讲的。同样的，农法也是，农法人类啊，因为因为人类的这种还是套句圣经讲的，人类堕落了，堕落了之后智慧就封闭了，没有开启，所以呢，很多原本人类应该所享有的那些啊心灵的高层次的智慧没有开启。同样在农业上也是如此，所以呢，哎，就从最粗浅的啊惯习农法开始做，哎，从外在的技术面开始发展。然后呢，慢慢慢慢的发展，哎，提升到有机，稍微更友善的善待土地。那接着呢，自然农法，哎，就在这个时代，哎，就来到了，悄悄的来到。所以各位啊，你都是先知啊，都是尖兵，都是潮流。你的观念都是很前卫的，所以你们会在这里出现啊。我非常的敬佩各位，是啊，真是想跟各位好好的鞠躬一下。我每一次看到底下的学员，我都很感动。感动的不是你们听我在这里吹牛，感动的是你们怎么会有这样的这种怪怪的想法。对不对？你们在家乡周边的人不会说你怪吗？是吗？哈、哦，你看点头如捣蒜了、我就是这样啊，被人家说怪人呐、啊嗯。可是你们却忍受别人对你对你异样的眼光，你还是要坚持做自然农法，这个就是很令人敬佩啊。嗯，好，好，从绿色革命到基因食物，这个人类啊、为什么在富饶的地球上还是会有饥荒啊、哦？这在1960年代初期就开始有了这样的食物饥荒。好，是因为人口成长过速，还是因为粮食不足，还是另有原因？什么原因呢？啊，就是这个贫穷。分配不均，国际债务，经济垄断，战争。其实最重要原因是这下面这几个，而不是人口成长过速的问题。好，1970年呢，这个人啊，他这个获得了诺贝尔奖。他说呢，饥荒发生乃是人类文明的耻辱与罪恶，啊，这个他发明了这个，哎，怎么？哦，对，他1953年哈、哦，美国的科学家发明了这种育出了奇迹麦。比普通的小麦呢增加了5倍，啊，那它栽种的方式呢，就是这个方式，单一作物，大量化，再来大规模的灌溉，然后大量的使用化学肥料、农药，所以它能够培育出5倍产量的奇迹麦。好，当时呢，哇，就轰动了，所以呢，人口多的国家开始。竞相的耕种。好，墨西哥、印度、这都是人口很多的国家、菲律宾、印尼这些国家都急速跟进。好，然后呢，绿色革命它解决了粮食问题了吗？1950年到90年之间，全球的谷物产量增加2倍，每个月以2%的速度增产。但根据统计啊，90年代以后，这些神奇的种子、魔力啊，似乎消耗殆尽。不管是米
或麦的增产都已经开始低于人口的成长率了。好，农药呢是越用越多，但是单位产量呢却不再继续的成长了。好，粮食跟人口，1951年到71年，20年间，世界谷类的生产增加一倍多，人口增加低于半倍，所以平均每人谷类供给量增加约40%。好，这是表面上的数字，但是这样的增加并非均享啊！啊，30%的富有者，包括已开发的国家，啊，这些人享受了50%以上，而其余的不平均的分配给贫穷的70%的国家。好，饮用方式的转换，能量不同。好，我们拿美国跟中国的比较，中国的谷类生产直接消费在14亿人口上，而美国的谷类呢，60%以上是用于饲养1.2亿头牛跟大量的家畜家禽，所以产量那么多增加，可是呢是用来喂养这些牲畜，人再去吃牲畜，所以问题出在这。好，这是现行的农业状况啊。因为这是什么？啊，菠萝，对。这个铺的是什么？对，地膜。这个铺下去就拿不起来了啊，因为日后它长大之后啊，旁边的草也长了，然后这个也长得很大颗，然后呢，它就没有办法清除。那要么就是打下去，要么就是拨到旁边，用挖掘机把它拨到边边，所以这个就从此就开始污染土地了。啊，这是我家的门口，你看这是什么？对，打药，喷药车，在喷，你看孔雀开屏式的喷药，啊，风一吹就吹到我家来了，然后我就要去逃难了。这个杀草剂叫年年春，年年春，那这个就让你的草年年死，这个挺讽刺的。好，这个就是我家门口吃的年年春的草啊，到处都用杀草剂啊，你看，这也是用的杀草剂。这个杀草剂哈，它残留在土地的时间呢，达了20年以上，啊，一次啊，那他们一年通常喷个4-5次，所以那个土壤哈，你只要这样喷过的，要种东西，通常都长得不好，即使长得勉强长起来了，病虫害都很严重，这个也是在打药哈。啊，这是施肥了，复合肥，啊，你看，这一棵是，这是这在那个释迦树下，啊，你看这是肥放了一堆啊，啊，这个底下的土哈，你如果把这个肥料拨开，把那个土拿起来尝一尝，各位你想是什么味道？咸苦，对，咸的发苦。红薯啊，我们管它叫地瓜啊，就是喷了杀草剂的。这个要种菜了哈，种番茄，接着就铺地膜还喷杀草剂啊，一根草都不留啊，你看，哇，很漂亮哈，好想买一包吧。这个
这个农药哈，挺有趣的。这个红色的就是剧毒，那个黄色的稍微比红色次一等啊，然后绿色呢就更不毒，这个红色、黄色，再来蓝色，再来绿色，那个等级的毒素了，这样分的。那农民通常喜欢红色的。好，这是肥料哈，这是在洛阳拍的肥料。这些瓶瓶罐罐呢，喷完之后哈，就随意就丢在地里了。这就孔雀开屏，重车啊，在台湾到处是，我家几乎家家户户都一台。下过雨之后天晴了，这个就开动了，然后远远我就听到声音，哪一家的喷药车发动了，我都听得清清楚楚，啵啵啵啵啊，哪一家要喷药了，然后会经过我家，我就看了今天经过几台，然后接着就在园里就轰，那个就马力全开了，就喷了，哇！然后我们就开始远远的就隐隐约约就闻到味道了，啊，真的是痛苦啊！经过你家要交交通费了。哦，这样啊。你看农药哈，这怎么洗？怎么用酵素洗？它是整个吸进去的，你想酵素，你可以做个实验嘛，用酵素看看，可不可以把这个红色的把它洗成绿色的？各位，你可以做实验看看，好，你看越战所使用的落叶剂，导致着现在的后遗症。你看，这些人，假如我们家有一个这样的孩子啊。你的人生就变成黑白的了，各位，彩色的人生多么令人喜悦啊！可是黑白的人生，你想想，千万不要在我们家发生，是不是？你看，这个真的是黑白中的黑白。这些成分啊，农药里面的这些成分啊。都会导致蜂群的消失，这在美国已经是很大量发生的事情了，现事实了。你看，到处都是这样的惨状。那这些动物啊、牲畜啊，很惨。可是呢，最终更惨的是谁啊？这么惨，来。给各位看看，这是什么？不是甜甜圈哈，这个是红血球，红血球。那这个是变形的红血球，就是人吃了这些食物链的食物之后，导致我们的血球病变了。你看，这是电子显微镜下的红血球，密密麻麻的圆圈圈，这是正常的正常的每一个都是圆圆的，给各位看不正常的这个，各位，你们身上的血球就是这样的，你认为你是这一种吗？我给你打包票，一定都是这一种。这很真实啊，很血腥啊，你只要去检测你的一滴血啊，一看都是这样的，各位，这很可怕。这叫做地中海贫血了，就是它这个血球呈现那个镰刀状，食物引起的。好，
农法三阶段啊，我们刚刚提到的农法三阶段。好，所以呢，建立在惯性跟有机的农法之上，自然农法呢，它强调的是心法、精髓、智慧，所以呢，通常啊不太会强调做法，所以前三年呢，我很少讲做法，因为这是小学、中学、大学嘛，啊不是反过来的，小学、中学、大学嘛。对不对？现在这个是大学研究班呢，那我怎么还在讲小学的课程呢？对不对？所以我不讲那些课程。可是上了三年之后呢，我顿悟了，因为来上课的人都是小学，所以呢，今年哈、啊，我的这个我就拍了一些视频，给各位补习，补小学、中学的课程。好，所以现在我们还是要讲一讲大学的课程啊，好不好？这个自然农法的精髓跟智慧呢，就是在这里，重点就在这一句话啊，以爱来耕作，尊重自然，顺应自然，向大自然学习，这就是重点。但是这些重点必须在建立在你既有的农业的基础上、技术上。好，有大爱才有大智慧，厚德才能载物。这是我一开头说的。站在这个位置的人啊，他就有那种源源不断的智慧，因为呢。上天是有神奇的力量，通过我就是一个水龙头，然后水龙头一打开就宣泄，停也停不下来，然后就流的到处是，各位就雨露均沾。所以呢，站在这个位置的我啊是诚惶诚恐啊，哎，因为我稍微不小心讲到自己想讲的臭屁啦、骄傲啦，我就会被打呢，被劈一下这样，所以这个位置是很恐慌、很恐惧的。各位，你们有空上来站着，站这个位置你就知道，哎，为什么童老师站在这里两脚会发抖，你知道吗？我也是呢。你看，所以为什么空海师父，你想为什么把三千法师都离掉，不能有一丝一我一好的自我啊，嗯，对不对啊？慧真师是吗？哈，好，这是我家小朋友在农地里上课的情形，上课哦，不是我在压榨劳工哦。看上课啊，上生物课，嗯，上实习课。这个《诗经》讲的啊，这个读《诗经》可以多识鸟兽草木之名呐，嗯，啊，《诗经》就是什么？他的那个教科书就像师父讲，空海师父讲，取自于《大地风云经》啊，他们直接读这个《大地风云经》啊。好，所以呢，我们要怎么样找出现在农法上的问题啊？还有包括我们人的问题，我们要直指核心。从如何从外在的形状面来看到内在的现象的问题。好，一切的存在啊，它都有两面，内在的叫空，外的就是有啊，这个内外灵性跟物质，心跟体啊，现象面跟形状面，还有体跟现。
世间事情就是一体两面，绝对是一体两面。怎么样运用在农业上？我的思维跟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一个我的体会。我们都说这个虫吃叶子，对不对？假如这个是叶子，这是虫，虫跑过来吃叶子，那你想叶子会不会跑过去吃虫？就要这样的思维啊。如果你想哎，这个叶子也会吃虫，如果它可能会的话哈，那就是他们的战争啊，我们人类就不需要介入了，对不对？如果你没有这个思维，你就会介入，对不对？那佛法讲嘛，空即是色，色即是空嘛，对不对？一体两面嘛。好，那既然是这样的话，如果佛法讲的没错，佛陀没有骗我的话，那虫一定也会啊，叶子一定会吃虫，对不对？你认为我讲的有道理，请举个手嘛。哦，还是有人没举手嘛，对不对？因为他们还没有认真的读透佛法。嗯，好，没关系，我们有的是时间慢慢读。好，这个圣经说了，神用人的标本创造了天地万物，创造了这个宇宙。同样的，我们要举例来给各位看啊。人的骨骼就像地球的岩石、地壳岩石一样，人的皮肤好像是沙漠、草地、原野。这个我飞在这个飞机上的时候，我看这个，我很喜欢坐靠窗的位置，我每次就看到这个画面，尤其看到大海，看起来就像那个指纹，看着指纹的那个样子。哎，有这个感受的跟我一样的请举个手。你看，哎，谢谢你们各位知己。嗯，然后我飞到那个内蒙的时候，从上空看沙漠，也是看到指纹的样子啊，真有趣。你看，所以皮肤就像这些，然后呢，毛发就像山川草木。嗯，血管就像江河，人体70%的水，地球70%的水，所以你超过70就会生病哦，对不对，黄化师兄？五脏六腑，五大洋六大洲，12经络，12个月。贯穿这个时间哈，365个穴位，365天，心脏砰砰砰砰砰砰，岩浆，地球的 power， 人的 power 就在这里。这些课件哈，各位你可以免费购啊。那个刚才阿栋说要放到那个什么网络上啊，所以。拍我就好，不用拍他啊，因为我放不上去嘛。好，所以天地父母以人为标本创造了万物，所以人按其人生的目的维持生命，动物指向某种目的求生本能，植物指向某种目的有机性的机能，原子形成基本粒子的能量也具有为达成其目的的性向部分。这个讲的都是什么内在的部分，这个人的本生命，动物的本能，植物的机能，跟原子的性向部分。这个内在的部分，看不到的部分，就是所谓的道、空、法、神。做自然农法的各位，如果你对这个部分你是怀疑的，你是不信的，你是没有感的、无感的，那你要回去好好参一参，因为你做自然农法会遇到很大很大很大的挫折跟困难，而且你会没有什么领悟。所以
第一节自然疗法的精髓与智慧要跟各位分享，就是这个部分，这就叫心法，这就是大学的课程。你可以先修大学的课程，回去再先修小，再补修小学的课程。好，人，因为神是用人为标本创造了宇宙万物，所以人就称为小宇宙。嗯，成者人也，败者人也。人何其重要！但是有谁真正了解什么是人？各位，各位，你都是人，我想问问你，什么是人？要问什么是人，你绝对不能问人，你知道吗？为什么？这个是手机。如果你要了解什么是手机，你要问手机还是问创造它的那个人？问手机嘛，哈，不是，要问人，因为人创造了它。所以你如果要了解什么是人，你要问谁？对，哎，各位，你真的是有悟性啊，难怪你们会来上大学班。所以啊，你如果对这个空，对这个神，你不了解的话，你枉为人，你也没有办法真正发挥人的价值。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黄鹤老师啊，一开始就要跟各位讲道啊、空啊这些啊，不是要不要不是认为你们空空的，因为这个是关键啊。嗯，自然农法的精髓啊，他用心良苦啊，各位，在充满了百分之超过70%的水，还来跟各位讲这些。真的是非常伟大。好，这个是什么？鸟窝鸟巢哈，有人按照这个形状设计的一个体育馆嘛哈，那挺有名的嘛。嗯，看到这个各位有什么想法？哦，我就很多想法呢。想不想听听？想。你看，同样是人，你也是人，我也是人，你们看了。可能有想法，但大部分人没想法。同样是人，哎，我看到就很多想法。这是为什么我能站在这里？你想，这个50年前的鸟巢跟现在鸟巢一不一样？一样嘛。再往前推，10000年前呢？一样嘛。50年前的房子跟现在会不会一样？不一样。是吗？有个 就我来之前在我家一个年轻人从宁波过去的，我问他说，哎，他第一次到台湾，我说你到台湾有什么感觉，有什么想法，有什么观感？他说的挺有趣的啊，说台湾的房子都很旧。哎，他注意到了，对啊，台湾的房子都很旧。我小学时候读的历史课本，大陆人民都啃树皮挖草根吃，可是我来看了，为什么你们的房子都比我们的新？哎，这个跟现实不符。哎，对啊，你不用50年前嘛，才这几十年呢，大陆到处都是新房子啊。嗯，那再往回推，我不用太久了，2000年前的房子跟现在房子有没有一样？不一样，对不对？那同样都是，这个是他们鸟类的房子，跟人的房子为什么那么大差别？关键在哪？啊？人，这是哪是什么？这是，都是生物嘛？那为什么他们不会变化，人会变化？人有智慧，也有欲望。人有智慧，也有欲望啊！对对对对，都说了对，但没有一针见血。一针见血，那个词儿就在于人有创造力。人有创造力，
这就是神创造人跟创造万物的时候的差别。神给人拥有创造力，神没有给万物创造力，所以万物一辈子，从50年前、10000年前到现在，他们都是维持一样的本能。但是人就不同了，所以人跟万物的可贵跟差别就在这，人拥有的创造力跟神一样拥有创造力，所以人是神的儿子女儿，人可以继承神的家业的啊。但是呢，这个儿子啊，这个女儿啊，他拥有了这样的权利创造力，可是他到处去挥霍为非作歹。现实的人类就是这样，拥有了创造力，可是呢却不遵守，不尽到他的责任，就是想权力而不尽责任，这就是现实的人类。好，所以以爱来耕作，尊重自然，顺应自然，以自然为师，这就是我认为自然农法的精髓，也是耕作的准则。当你有任何的疑惑，不知道该不该、可不可以的时候，你就拿出来决一决，把这几个原则，尊重自然、顺应自然、以自然为师，这个原则拿来决一决，你通常都会有答案。举决举决，决者决也，决感觉的决跟决是同音，同音就同意。读中文系的时候，老师就这样跟我讲，同音同意。所以决啊，决就是要举决举决，拿来摇一摇，反复的摇一摇，吃进去再吐出来，再决一决，你就会有感觉。这就是心法。所以你不用问我行不行，怎么办，自己决一决，因为你也是人，我也是人，为什么你老是要问我，对不对？你也拥有创造力啊，看到鸟我就想到创造力，不要看到鸟我就想到我，决就对了。好，觉察天地父母的无言之教，你也会成为千手千眼，你手做到哪里，你的心就在哪里，你的眼睛就开到哪里。所以同样的，观察力、觉察力、领悟力是可以训练的，你做越多你就领悟越多，你没有做你就会有问不完的问题。10年前我在听自然农法，台湾的这个第一个做自然农法的这个农友在分享的时候，当时的场面呢就跟这个场面差不多，90人啊，在我们县里哈，那些农政单位的博士啊、专家呀、前辈啊都来听，因为在我们那这个县啊是一个很小的县啊，鸡犬之闻，鸡犬相闻啊，只要有什么声响啊，大家都知道，所以呢，这些关于农业方面的专家都来了，那一个外来的外县市来的农友也才做几年啊，要来分享这样的农业的这种很新的概念的农法的时候，这些专家啊就手叉腰的在那边看，不是叉腰，叉胸的看，这样是什么意思啊各位？哎，对，抗拒是，然后就说听听你在讲什么。然后呢就开始有人按捺不住了，就开始提问了，很尖锐的问题，
啊，没有肥料，没有农药，怎样怎样怎样，嗯，这个我们台东地区啊，热带地区、啊、病虫害特别的严重啊，怎么有可能这样？讲了很多很多，非常的质疑。可是那个农场主啊，他呢，真的是有一些招架不住了、啊，他就讲出了一句话，那句话呢，挺有意思的，他说。如果各位你们去做，你们就会有所领悟。有什么问题呢？通过做的过程你就会有答案。你如果你不做，你会有问不完的问题，我也没有办法回答各位的问题。就跟现在我没办法回答各位你们每个地方每个省份每某种气候的问题，我没有办法回答一样。只要你去做。所以那个人哈，那个农场主这样分享的时候，哇，这句话就瞬间像一根箭一样，就一箭中地，就射中我的心。到现在你看那个箭还在，各位有没有看到？有看到举手？啊，你看这些国王的新衣，明明就没有还举手。哎，谢谢你们配合演出。那句话、啊、就到现在都在我心里，永远记得，永远记住。哎，所以呢，千手千眼，哎，我就很喜欢千手千眼。看到他们，我就很感动。哎，对不对，各位？好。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息了息，独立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知曰为道，强谓之名曰大，大曰是，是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王亦大。狱中有四大，而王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好，我要讲的是，故道大，天大，地大，王亦大。狱中有四大，而王居其一焉。这个王不是指那个主席，那个皇帝，而是指各位，对，你们都是王，王者望也，望什么？把神创造给人原本拥有的那个生命力、本性，充分发挥、发光、发热，达到一个极致，那个就叫王。各位，你们每一个都是未来的王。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啊，神是内的，人是外的，神是因，人是果，神是无形的，人是有形的，神是至高至圣的，人也是至高至圣的。所以佛祖说，天上地下唯我独尊。这个我不是指佛祖，而是指我罗杰跟各位。每一位都是天上地下唯我独尊，都是王。所以人的价值何在？刚刚我们讲了何谓人，对不对？人现在给各位解答了，万物的主管者，对不对？现在哪一样东西不是人可以管的，对不对？人是媒介体，宇宙的媒介体，啊，跟合动的中心体。什么媒介体？有形的世界跟无形的世界的媒介体，桥梁。为什么？因为人有心，心可以主管这个看不见的世界。所以我从小就可以神游啊，各位。对不对？因为人就有这样的
创造的价值。所以人是媒介体，跟天地合动的中心体，那天宙的实体相，缩小版，人的价值何其的高大上啊！好，所以事在人为，成败的关键存乎人的爱跟慈悲。所以现行农业的问题就是人的价值的问题。好，自然农法，自然农法是一句话，但是呢它是两个概念，自然跟农法。也就是说你在从事自然农法的时候，你会面临很多的抉择，比如说翻不翻地，比如说直播与否，比如说育不育苗，比如说喷不喷药，比如说赚钱还是不赚钱，你会遇到太多太多的问题。那遇到问题的时候，你就要反求诸己，往内心去探索，去找答案，不要问我。所以你要有一个衡量的标准。那这个标准在哪里？所以一开始就要请各位去想一想，你做自然农法的动机是什么啊？然后呢，再来就是你要有一个衡量的标准，你要自然几成，要农法几成。自然就是尽量维持它的自然性，不去破坏它啊，不去干扰它。那农法呢，就是人为的做法部分，人为的介入部分。那如果你是100的自然，零的农法，那你就去山上采，叫采集，采集业，那不叫农法。那你如果是要100%的农法，那你就去做惯性农法。你不相信土壤，不相信作物本身的生命力。那你如果你觉得我想平衡，那么呢，那这个比例你就要自己抓一抓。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啊。刚刚我们念的这一段啊，刚才我讲的是这一段。好，接下来要讲的是在下面这一段。重点在这个他向他学习，他向他学习，他向他学习，他向他学习。所以我们要向这个学习，对不对？所以我们就讲自然，何谓自然？自然啊，本来如此，本然如此，本该如此，永远如此，永续如此。哎，这不是我讲的哈，这是空海师父讲的。我觉得他讲的很有道理，所以我也这么讲。本来是如何，我们要去探索了，去找答案。所以经典它就是一张地图嘛，所以我们就要找着地图去找目标。好，神圣经创世纪1:26，神说我们要按着我们的形象，按照我们的样式造人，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好，再来看哦，神说我将地上一切结种子的菜蔬和一切树上所结有核的种子全是给你们做食物。所以人类啊，一开始神创造人的时候是要人吃这些东西的啦，蔬菜水果，而且是要什么带核的种子啊。所以一些无籽的东西各位吃不吃？
答案很明显的哈，我们台湾很多五指西瓜、五指番石榴，还有什么？嗯？啊，大陆也有哈。啊，对嘛，很多都五指。嗯。好，神在东方的伊甸立了一个园子，把所有所造的人安置在那里，让他管理。那个人叫亚当，所以第一个农夫是谁？亚当跟你什么关系？没关系，他跟我有关系，他是我的祖先，也是我的祖师爷，所以我每天要拜亚当，对不对？每各行各业都有祖师爷吧，对不对？那各位农夫，你们拜不拜啊？那是迷信，对不对？对你们来说是迷信。我就喜欢迷信。迷信有什么不好？迷信能够得到力量，那也是很好的迷信。所以呢，人类的第一个农夫就是亚当。那我们就来看看啊，本来是怎样的样子。好，神将那人安置在了伊甸园，使他修理看守。神吩咐说，园中各样树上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哦，真好，不用耕作，随意吃了，你看吃到饱。这就是本来的样子，本来就是这么好。好，所以本来的样子就是食物森林啦。神创造人的时候就已经先创造了食物森林给人了啦。所以仆人为什么会有食物森林的概念，从这里来的。好，刚刚我们是讲自然这个概念，接着我们要讲农法这个概念。何为农？说文解字说，耕者种也，就是耕就是种的意思，讲跟没讲一样。耕者种也，好，农者所以后生也，就是让我们的生活很丰厚，不愁吃不愁穿，这个就叫农。所以惯行农法的第一个目的是什么？赚钱，对不对？所以他也是某种道上的人，只是有点偏了而已。他基本方向也是对的。好，周礼说啊，三农生九谷啊，各种农就生很多的五谷杂粮。然后呢，前汉书食货志说，辟土植谷曰农，开荒种粮食就叫农。好，这就是农。所以农法要永续，要效法自然，让人吃好穿好，过上好日子的一种农耕方法，就叫做农法。所以又能够顾全自然，又能够养生，又能够爱护地球环保的这样的自然为目标的农法，就叫做自然农法。好，自然农法，无肥料，无农药，自家栽种，连作四地四种，以爱来耕作，就好比左手跟右手。左手讲的是方法，右手讲的是心法。左手跟右手哪一个比较重要？对，都重要。如果你说左手重要，那把右手给剁了。好，五月花号的故事，来，罗叔叔讲故事时间。五月花号，听过五月花号举手？好，不多哈。台湾有个卫生纸的品牌就叫五月花。五月花是英国。英国曾经发生这个清教徒革命，那个时候争取信仰，然后呢，一群新教徒
脱离亲那个因果的管通这个管管制管辖，然后呢，坐着一艘船，远渡大西洋，去到了美国，寻找新大陆，寻找他们信仰的人生。那这一艘船就叫五月花号。他们带着粮食种子，横渡五月花，横渡大西洋，但是呢，技术问题啊，设备问题，所以航行了很久很久很久，在船上漂流的时间，粮食吃完了，没粮食了。有人就说了，我们可不可以把我们所带来的种子啊，煮了吃，因为我们快饿死了。结果呢，这个主事的人说，不行，那是我们的希望，我们就是要带着我们的希望到新大陆去，重新开展我们的生活，所以我们的希望就寄托在这种子上。如果我们把它吃了，那么我们为什么要离开我们的国家呢？所以带着这样的一个希望，他们忍冻挨饿，千辛万苦，奄奄一息，来到了美国新大陆。在那个时候，迎接他们的是印第安人。如果神要消灭这些人，让印第安人轻而易举就把他们消灭掉，因为他们都已经奄奄一息了，完全没有战斗力了。可是呢，神展开双手，让印第安人欢迎他们。他们到了美国之后呢，他们呢，第一件事做的是盖房子，找住的地方，盖谁的房子？他们不是盖自己住的房子，而是先盖自己的教会，因为他们是为了信仰而来的，所以他们大家一起集体盖教会、盖教堂。盖好之后，啊，终于可以盖教自己的家了。不，接着盖学校，大家集体把学校盖好。盖好之后，再去盖自己的家。每一个人无私无我，为着信仰，为着希望，一同努力。这就是五月花号的故事跟精神。唯有道空自私小我，才能装入大我，天人合一，去我无我，否定自我。我为何要做自然农法？请各位好好觉察动机。追子谋道不谋死，这句话对我来说太受用了。我跟我小朋友一起读经，读传统文化，读《论语》，读到这一句话的时候，我终于领悟了为什么我会做十二样工作，搬了十二次家，超过了。为什么会负债累累？因为过去的我，十足的小人，小人谋道，小人谋食不谋道。我一心一意只想着先盖我的房子，所以呢，我就盖不了我的房子。当我反过来想的时候，去掉我的时候，真的是这个食物就源源不绝的来了。这是我很深刻的亲身的体验。好，撒种的比喻，听过这个故事举手。没有啊。不要不好意思害羞，听过举手。有嘛，一个嘛，对嘛，害我吓一跳。撒种的故事，这个故事挺有意思的啊。这是耶稣讲的故事，耶稣是讲故事的高手，跟佛陀一样，东方出一个，西方出一个，很会讲故事。这个耶稣说啊，有一个人
到地里去撒种。有些种子呢，这个落在路旁，结果呢，飞鸟，这些飞鸟飞过来吃的，所以这个种子呢，没有发芽。好，那有些种子呢，落在浅石头地上，发苗最快，但是日头一出来一晒就枯干了。好，这个是鸟的，好，这个日头一晒苗就枯干了。有些呢落在荆棘里，把它给挤住了。你看，然后呢，太阳一晒，也枯干了。那最后呢，落在肥沃的土壤上，结出果实了。这四种比喻哈，从我第一届到洛阳讲，到现在。还有第一届的学员就坐在底下，来举个手吧。你看，这些就是沃土。有些呢，当时呢，非常的感动，发芽最快，但是呢，遇到问题、困难、挫折，那个不行啊，那个、不行啊。到处接受打击，这个就是打击，那就哭掉了。还有些呢，爸爸不准，妈妈不准，爱人不准，经济限制住了，然后呢，外在大环境啊，摇摇头就不行了。所以各位，下一次我来的时候，证明你是这个，给我看。以爱来耕作，学习自然农法，祈愿大家都能倒空自己，重新归零。这里啊，很多是农业本科系的人，能够坐在这里啊，基本上他已经成功一半了。因为他现在正在做的就是倒空自己，重新归零。我们请这样的人起个立，好不好？本科系的，赶紧，不要客气。赶快啊！还有。对嘛，这样的人哈，是非常令我敬佩的，因为白纸好作画，但是他们把自己变成立可白，涂一涂，重新变成白纸，这个是要多少的刻苦铭心的工作功夫啊，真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无肥料，无农药，世界地上净土，建立一村一殿堂。好，谢谢大家。下课了。